全世界最会做生意的是中国人，不是犹太人。有一次我在纽约跟一个犹太人聊天，他说：“曾教授，我们不要骗来骗去，你们是全世界最会做生意的人。”我说：“你少来这一套，全世界只有公认犹太人最会做生意，没有人公认中国人会做生意的。”他听了这句话连说2遍 ，That's it, that's it， 就是这句话把我们害死了，你知道吧？你们中国人把最会做生意的人套在我们头上，所有人看到犹太人都很紧张，都很警惕，我1毛钱也赚不到。只有你们中国人不会，后面统统被你赚光了。一个人有能力就表现出来，到处去讲的人，你是没有什么钱。不要学那一套很粗浅的东西。